高度的学府，高岗上的五育高中。梦想是前进的动力，相信梦想是每位学子迈向成功的种子。五育高中是一所帮孩子圆梦的全方位优质学府。校园位于八卦山的高岗上，紧邻微热山丘，交通便利，环境优雅。进入五育，犹如置身欧洲般的美丽校园。学生在此优雅开阔的校园中，能培养开朗豁达的气度，陶冶温良谦恭的品格，为未来奠下更宏观的视野。升学力、就业力是当下学生不可或缺的能力，也是决定未来人生的关键能力。五育配合市场趋势，设有照顾服务科、多媒体动画科、美容科，不仅打造卓越的师资团队，专业设备更媲美专科学校规格，以培养每位学生兼具升学及就业的优势。各位国三的同学大家好，即将面临升学，你是不是对未来充满期待又带点迷惘呢？欢迎来到五育高中照顾服务科的招生宣讲。在这里，我们给你的不只是一张高中文凭，而是一份温暖而且笃定的未来。我们深知大家与家长们的期望与担忧，所以特别为大家打造了一条毕业即就业、升学无负担的黄金大道。五育高中造福科绝对是你职涯与升学双轨霸业上的最佳神队友。我们知道，千万别让梦想被现实的重量给压垮了。家长们可能很担心大学学费太贵，怕你毕业后就要背负沉重的学贷。而同学们，你是不是也在想，难道人生只有读书这一条路吗？是不是想早点独立，又想拥有专业证照呢？别担心，五育给你的承诺是，我们不只给你学位，更给你经纬。我们有3大保证：第一，医护育成班让你读大学不用卖房子；第二，全国首创的建教班让你的实习安全有保障；第三，日本长照专班让你出国留学零负担。首先，我们来看看第一条路，医护人才育成。这不只是去念大学，更是让你拥有准护理师的黄金身价。在五育打底3年，未来大学5年由医院来养你。升学目标可以直接锁定中台科大的医护人才育成专班，让你在高中先取得照服员资格，大学再考取护理师证照，双证在手。成绩优异的同学，我们更主打优先录取国立彰化师范大学与国立暨南国际大学的护理系或高龄长照原住民专班。最大的亮点就是毕业即就业，直接拥有护理师或医护工作的铁饭碗。接下来这个消息绝对是个震撼弹，读大学不但不用钱，医院反而还要给你钱。这是一份能让家长完全安心的财务清单。首先，政府每学期会补助17500元。如果你选择最狂的圆融医院方案，不仅学杂费全额补助，每个月还再给你8000元的津贴。另外，彰化基督教医院1年补助高达13万元，其他像是秀传、大千、维工、慈济、杨梅、宜人等医疗联盟，1年或每学期也有12万元的补助。如果你想提早进入职场，我们有全国首创的造福建教班，直接把实习变成一种专业。这是全国唯一合法、安全而且高收益的长照建教班。我们的合作黄金阵容包含了彰基体系、秀传体系、嘉医集团、慈济体系等大型医院。在法规上，我们也有绝对的安全承诺，每日受训绝对不超过8小时，每周不超过40小时，而且7天里至少让你休2天。请记住，这绝对不是普通的打工，这是在为你累积未来的专业实习经验。选择建教班就是开启你的现金流公式，
帮你存下人生的第一桶金。别的学校是花钱去读书，在五育的建教班你是赚钱读书。高一入学就有机构实习奖学金16000元，到了高二每个月可以领到实习津贴29500元，高三阶段更有产学携手专班助学金6万元。如果是慈济项目3年的人才，育成助学金更是高达9万元，免学杂费加上实习津贴和额外奖金，让你毕业就能拥有存款，达到经济独立，再也不用看人脸色。如果你有一个出国闯荡的梦想，我们也为你准备好了。留学日本专班是你阶级翻转的梦想直通车。五育高中独家与日本元气集团及关东福祉专门学校合作，让你零元无痛出国留学。这个超棒的 offer 是由对方全额买单，学费全免，再加上生活费补助，而且就业直通，毕业后直接进入日本长造企业工作，开始赚日币。我们卖给你的不只是留学，更是实打实的国际级就业资格。同学们，你的未来由你自己来选择，这里有3条超棒的路线可以挑。第一，追求高学历的医护育成班，适合想穿上白袍、重视文凭的你。优势是可以直升科大或国立名校，由医院付学费，抱走护理师铁饭碗。第二，追求现金流的长造建教班，适合想早点独立、存钱买车买房的你。优势是免学费，赚取实习津贴，毕业就能拥有满满存款。第三，追求大梦想的日本留学班，适合不想死读书、想去世界闯荡的你。优势是0元去日本留学，不仅能赚日币，还能拓展国际视野。115学年度，五育高中准备好为你们的家庭减轻压力，为孩子的未来大大加值。职涯与升学的双轨霸业，现在就由你来做主，现在就赶快报名！国立大学与日本免费留学的机会就在等着你，名额非常有限，邀请各位立即咨询。我们的入学咨询专线是049-2246-346，校址在南投市乐利路200号。期待在五育高中见到充满潜力的你。欢迎来到2026数位生存战。会玩又有头脑的同学，你要选择当个每天沉迷手机的消费者，还是主宰 AI 与流量的未来创作者？115学年度，五育高中多媒体动画科将带你解锁最强外挂，为你打造专属电竞与 AI 时代的数位人才军火库。家长总是期望孩子能有前途，学到专业技能，而学生渴望的则是有趣、二次元的领域与电竞。五育高中多媒体动画科为世代和平提供了终极解法，让打电动变成拼前途，别再为了又在打电动而吵架了。我们能将被动兴趣转化为主动入学的学习动力，让家长觉得有前途，学生也觉得超有趣。欢迎来到我们的数位人才军火库，我们准备了3位一体的战斗阵型。第一是电子竞技，让你从打游戏升级为产业链专才。第二是 AI 动画，将绘画焦虑转化为科技优势。第三则是自媒体影音，带你从网红梦落地成为实际的流量变现。我们致力将传统设计科转型为未来数位职能的孵化基地。让我们破除迷思，电竞绝对不等于只是打电动，这是一个产值破亿的黄金产业链。产业中包含了赛事导播、战队经理、硬件改装专家与战术分析师等专业人才。我们提供总计18学分的完整产业链训练，涵盖初阶、进阶到高阶各6学分的电竞实务课程。针对115学年度，更强调多媒体转播实务与硬件维护，即使不当选手，也能成为新媒体最抢手的直播技术人才。而且南投县电子竞技委员会就在五育高中。你会担心读动画却不会画画吗？没关系， AI 神队友带你开外挂。我们透过绘画基础实务与素描实作输入底蕴，接着用 3D 计算、机动化与 AI 辅助生成工具加速处理过程，最后产出高质量场景与精致角色设计的成就。如果你怕画不好或担心被取代，我们的解方就是将科技与艺术结合，善用 AI 降维打击，并锁定二次元绝对领域，虚拟网红、VTuber 角色运营，别只当观众，来当个懂现流的自媒体制作人吧。
不管你是对婚纱摄影、商业广告、微电影制作，还是 Podcast 与舞台音控有兴趣，我们的部定必修涵盖了数位摄录像、实务与影音后制实作，并推动学生频道计划。这里是一个全方位的自媒体创作学院，教你用镜头说故事，培养独立制作团队，直接实战展示频道数据与接案成果，让你毕业就能自带流量变现的超能力。我们提供沉浸式职人体验，你的教室就是业界的标准战场。学校拥有完善的硬件设施，包含摄影棚、电竞教室与专业舞台，展现跨域整合的优势。你可以参与主题式体验，接受职业教练的战术指导，也能在幕后职人区体验导播机操作与赛事直播制作，以及在成果展示区观摩创新的 3D 游戏场景，结合 AI 生成模型。这是唯一将传统动画技术与未来 AI 完美融合的跨域场域。我们拒绝纸上谈兵，我们的核心理念是稳扎稳打，定做自己的异世界人生。透过扎实的3年一贯职人图谱，带你攻略从菜鸟到大神的升级之路。高一是基础奠定，学习素描实作、色彩原理与数位设计实务。高二进行专业深化，涵盖 3D 电脑、动画、漫画脚本设计与数位影音实务。到了高三则是实务应用，着重电竞实务、高阶专题实作与展演实务。115学年度，我们准备好了，你呢？来练功就加入电竞人才基地，学 AI 动画与新兴科技，首选5育。要当自媒体事业经营者，就来5育。让我们定义未来的职能教育，别再让大好天赋只停留在屏幕前，立即解锁你的未来权限。报名系统现正开放，欢迎透过脸书专页、招生专线或学校网站与我们联系，点击加入，开启你的数位超能力。5育高中让你用美学定做你的耀眼未来。各位国3的小伙伴们，大家辛苦了。国中3年背书背到心累了吗？是不是觉得那些死板的公式跟你的人生完全没连结？偷偷告诉你一个秘密，你的爱美天性其实是还没被开发的超能力。在5育高中美容科，我们不教过时的东西，我们教你现在市场上最赚钱的技术，让你实现真正的颜值变现。这里没有读不完的史书，只有让你大展身手的实作沙龙。想成为全方位的时尚设计师吗？我们有5大魔法领域帮你 level up。时尚彩妆与新娘秘书，带你从零基础进化成百变大神。美肤美体与SPA，成为现代人最需要的疗愈大师。美甲美睫，这是同学询问度 No.1 的热门课程，让你毕业就具备即战力。整体造型设计，让你从头到脚都成为时尚发言人。时尚快剪实务，精准掌握剪发的流量密码。在5育，你的教室就是顶级沙龙。我们拒绝只读书，超过 62% 的在校生认证，这里是实作天堂。我们还会邀请业界大师、沙龙老板进驻教室，手把手传授你外面学不到的秘籍。我们还帮你规划好了证照打怪升级之路。高一新手春，解锁女子美发丙级。高2进阶战，拿下美容丙级。高3大魔王，直攻国家级美容或美发乙级证照。你的才华值得最大的舞台。每年校庆的 Mix Fashion 大秀，就是你的专属伸展台。像2026年的主题珍珠与蝴蝶，极夜艳华，就是要让你的创意没有极限。除了流行美学，我们还有全台首创的长照福祉美容。在未来的高龄化社会，这是极度缺人的金矿产业。我们教你如何将年轻人的潮流美学应用在银发族的彩妆与护理上，实现轻盈共好。学会这个，你未来的身价直接超级加倍。毕业后想直接就业还是升学，小孩子才做选择，在5育你可以通通都要。想赚钱去无缝接轨，成为顶尖发型师或新秘咨询师，赚进人生第一桶金。想拿大学学历轻松直升美容造型或化妆品应用系的优质科大，这就是进可攻退可守的完美人生方向盘。注意啦，115学年度名额超级抢手，日间部仅限1班，不论男女，只要你爱美，这里就是你的主场。
赶快扫描 QR Code 或拨打抢位专线，定做你的专属人生。